头所等的台湾，这个南环公路维修13年了，总算要伫咧后日5月7日礼拜日正式来开通。有真侪民众拢真期待，会当阁看到这个南环公路沿路的山景。所以尽管即摆疫情也阁真紧张，也毋过6区驾驶的订房率已经排到8月份，而且假日的订房率超过8成。看到这水风景，互人规心情照放松。这是修理13年的南环公路，总算伫5月7日要通车。沿路会经过6区，伫岛内会使浸温泉，这上享受，会使将都市内所有恶杂的代志完全拢放袂记。坚持用传统的工法做蚵仔冰，这个正绵的蚵仔冰口感互人难忘。这是驾仙经典的蚵仔冰，嘛是未少人期待的好滋味。有忍条到煎条，虽然讲疫情正紧张，不过6区驾仙的订房率拢真悬，已经排到8月啊，业者拢真期待。假日都有达到8成以上，那平日也有3成的订房率。南环公路已经13年无通啊，5月7日开始有条件开放，开放时间是早起7点到下晡时的2点，每礼拜2甲拜4管制无开放。呼吁想要来一场大自然洗礼相亲，千万唔通错过这个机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